Hello， 我又来啦。有喜欢吃这个甜虾的吗？我特别喜欢吃这个虾。没事就能吃一盘。这化大劲了，有点冰碴的时候，就是光化的时候最好吃的。甜甜的。这黄。籽啊，头籽，我不是特别喜欢吃那个籽，我就喜欢吃虾肉。拜拜。